主耶和华的神临到我，因为耶和华用油抹我，互我传福音予善乡的人，找我医好伤心的人，报告受掠的得到逃放，受关的出家牢，报告耶和华欢喜的年，甲咱上帝报仇的日，安慰一切悲伤的人。请咱来吟诗阿罗上帝，圣诗173首，上帝即时临在。请咱起立。请咱同心来祈祷。万军的耶和华，三位一体的天父上帝，你是阳光的君王，我要学习你的圣名。你创造天地万物，佮赏赐阮丰盛的性命。我要每日唱歌学习你奇妙的作为，我要感谢你极大的恩惠。1万人中拣选阮做你的囝儿，世世代代做阮的帮赞。你的圣灵保惠师时常保护照顾阮，互阮离开罪恶的试探甲迷惑，
因带阮行公义和平的路。面对人生各项的困难甲挑战，无得惊赢。阮要常常祈祷，我靠你的大能力。这是阮谦卑来到你的宝座前，要亲近你、敬拜你，领受你真理的教示。亲爱主耶稣，感谢你用十字架顶的宝血来洗清阮的罪。主啊，你是阮生命的源头，阮的心切切羡慕你的义，阮的目睭要仰望你的慈爱。恳求你为阮做清洁的心，赦免阮所犯一切罪过，互阮定心得到气力，学习你的圣洁，互阮的嘴讲智慧的话，阮的心思想通达的道理。这时，阮要关心身体拄着病痛，工作拄着挫折。心内艰苦着磨背动动的人，恳求你的圣手医治安慰因，求你赏赐阮用正面的态度甲喜乐的心来面对苦难，靠主来胜过苦难，互阮自患难中生出忍耐，活出老练甲诚实的性命，甲主同行。享受上帝恩典甲祝福。今仔早起，陈文谦牧师要传讲你的信息。主啊，恳求你的恩典大大充满伫伊的心上，互伊所讲的有圣灵甲生命能力。愿主的灵、主的生命对伊的心上显现出来，伫阮的中间，坚固阮的信心。也互阮得到勉励。最后，我们将家庭、工作所有的烦恼，拢交托伫你的手中。我们要珍惜把握现在身边所有的，也互阮的心会当时常充满喜乐甲热情，为着传福音的使命来跑走，见证你伟大的恩惠，恳求你坚固阮所做工，感达阮健康的祈祷。阮安尼祈祷无完全，我们用主教示阮的祈祷文，同心来祈祷。阮的天父，阮的神，你的国临到，你的旨意伫城，伫地里亲像天里。欢喜是赦免阮的过误，亲像阮也赦免过误阮的人。互你带阮入去，救阮脱离你的歹，为何全能阳光拢是你所有，到代代无尽。阿门。启用，请咱掀开圣诗后壁第5页，启用17篇。万军的耶和华啊，我的心神恋慕耶和华的殿，殿院到昏去。万军的耶和华啊，我的王，我的上帝啊。婴仔为着家己找着父囝的手，徛起一里的厝下，即互人有福气。伊的力在一里，
伊经过流目屎的山谷，互伊变做水泉的所在。伊若行气力若加天，万军上帝耶和华，求你听我的祈祷。做阮的盾牌的上帝啊，你着看。伫你的殿院待一日，较好1000日。因为耶和华上帝是日头，是盾牌。伊袂捌留一项好物。万军的耶和华。这时，咱过来吟诗学老上帝，圣诗297首，至大上帝原理带我，请咱起立来吟。请坐。这是要请献歌队来学乐。来啊，咱着即齐敬拜耶和华。
这时，咱要来攻读上帝话，请咱掀开圣经诗篇137篇，现代中文译本796页。圣经诗篇137篇。阮捌坐伫巴比伦的河边，一想到锡安目屎就流。阮要将阮的琴吊伫河边的柳树顶，因为伫遐掠阮的爱阮唱歌，折磨阮的爱阮，互因快乐。因讲，恁着互阮唱一首锡安的歌。阮伫外邦兼通会唱俄罗耶和华的歌嘛？耶路撒冷啊，我若无记得你，愿我的正手失落伊的本领。我若袂记得你，我若无甲耶路撒冷看做上欢喜的，愿我的喙齿念伫我的顶下。耶路撒冷拄着患难的时，以东人话讲，拆毁伊，直直跳到地基。耶和华求你记得迄日，特别受毁灭的巴比伦城啊，保护你，亲像你款待阮的即号人有福气。掠去恁的婴仔，甲因塞伫石盘的即号人有福气。圣经以上，下面咱要请咱的主任牧师陈文庆牧师来传讲上帝信息。伊讲的题目是思乡悲情，请大家恭敬来听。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真感谢主，互咱会当同齐做伙来敬拜上帝。咱搁一摆同心做伙来祈祷。听阮的主，阮感谢你，所经过年日，拢有你的照顾、你的引带甲祝福。互阮伫主日，阮也照常来到你的面前来敬拜你。愿受的主，照你丰盛的恩典施落伫阮的中间。但即条句，愿要做伙来领受主的话，你的信息也成做阮的帮赞、安慰甲快乐。献上阮的祈祷，感谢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故乡是代表咱成长、生活，甚至是咱出世的所在。伫咱的故乡，有真侪人、代志，甚至是咱的亲人，拢成做咱的记忆。即使咱若是有迁徙，也是出外离开咱的家乡，每一年就是伫过年过节的时，特别是咱伫昨昏，咱有2日的端午节的假期，咱常常会想念家己的故乡，甲咱的亲人，就借着这个假期，咱会倒转伫咱的故乡来探访咱的亲人，伫遐享受天伦之乐。我想到咱几个诗人所写的诗，安尼讲：独在异乡为异客，每逢佳节倍思亲。遥知兄弟登高处，遍插茱萸少一人。搁另外一首的诗，就是李益的诗，伊安尼写讲：回耀峰前沙似雪，受降城外夜如霜。不知何处吹芦管，一夜真人尽望乡。这诗拢是咧表达伫出外人来笑念
家己的故乡，迄种真深的情感。今咱所读的圣经诗篇137篇，是一个真水文学的诗，也是一首有血有目屎的哀歌的诗篇。咱知影伫诗篇内面，除了咱有感谢、阿乐上帝以外，咱要哀歌、苦痛的时，上帝来祈祷的诗，是诗人上帝来表达伊心内哀伤，甚至甲祈祷。咱要做伙通过咱读圣经的进度来看这首的诗篇，看见以色列人为怎样伫遐悲伤，为怎样伫遐来祈祷上帝，佫是甚物？咱会当回顾历史，伫主前587年，上帝百姓犹大国受到巴比伦尼布甲尼撒王来攻入到伫耶路撒冷，将这人民掠国抬，死失济济。毋但呢，因所敬拜的圣殿耶路撒冷也伫遐毁坏，犹大国就安尼来亡国。这受掠到伫外邦，这犹太人伫遐少念因家己的故乡。我相信，伫咱看这首的诗篇的时阵，咱毋知影这个作者是甚物人。我相信，也是这受掠到伫外邦迄个人中间的一个，因伫迄个对敌统治下面，伫遐悲伤惨切，想起家己的故乡，目屎就流。对第1节甲第3节的诗篇内底，咱会当看见迄种的情景。伊讲：阮坐伫巴比伦的河边，想到錫安，阮目屎就流。掠阮的人爱阮唱歌，折磨阮的人爱阮快乐。因讲：来啊，来为着阮唱一首錫安的歌。对这段诗人的表达，就会当互咱知影，这人伫受掠到伫外邦，因的目屎受欺负、受藐视迄种的情景。上帝选民是上帝特别拣选这百姓，就包括咱今仔日的基督徒，每一位拢是上帝特别拣选，上帝特别照顾。总是伫整个圣经的故事内底，人看见这受上帝特别拣选的人，拄着困难，拄着家破人亡的代志。有时阵咱嘛想袂晓，为什么咱这敬拜上帝的人，有缘会受到苦痛，甚至咱会拄着亡国这个代志。我相信这拢是值得互咱深深的警醒，甚至互咱感受到同情这个代志。我相信咱会当对整个圣经列王记上卷下卷来看见列王的故事内面，一个真重要的原因。迄个原因就是国家的领导者是毋是有带人民来敬拜上帝。咱讲一个敬畏上帝的王，就是一个好的王。这是圣经历史内底所记载。总是普遍的王，拢是歹的王。无论是北国还是南国，拢是离开上帝去拜巴力、拜偶像，致使互人民陷落伫罪的中间。也因为安尼，这个国家就衰弱，上帝就兴起外邦亚述、巴比伦这个国家来攻入到伫犹大国，到伫以色列国。所以，这受掠的人伫遐讲：上帝啊，阮是你的百姓，太讨阮会拄到这个代志。甲亲像咱今仔日基督徒常常咧讲：上帝啊，
我是敬拜你的，为什么我会拄着破病？我会当伫检查中间拄着癌症？为什么我的事业拢无顺利？迄个情景完全拢是同款。这个敬畏上帝百姓，受牵线到伫外邦，因的心哀伤甲悲惨。咱会当用一个想象的情景，就是这个受掠到伫外邦的人，因伫遐生活，看到巴比伦河的水在流，还有柳树伫迄个中间。这个人一工做苦工倒转来，甲伊同乡伫遐讲话，总是一见面的时阵，因拿喉就甜，目屎就哭，讲为什么咱国家无去？为什么咱阁受掠到伫即个外邦伫遮咧做苦工？为什么真济遮个心在的情绪伫遐发泄？咱会当对耶利米先知伫迄个受掠的时阵，上帝呼召伊所做先知所讲的一段圣经，伊安尼讲：我因为这个事来啼哭，目屎直直流。迄个安慰我，互我得到快乐的，离我远远。我的惊疑、孤单、艰苦，因为我的对敌较赢伫阮。耶利米先知是一个爱哭的先知，也是伫亡国的时，上帝所兴起的这个先知，甲这个百姓同齐伫遐流目屎，伫外邦的生活。失去家己的国家，因伫生活的中间，伫遐困苦，做苦工，虽然也有修行担保通生活，但是因伫遐艰苦心。国语有一句话讲：“覆巢之下无完卵。”鸟仔收倒壳了后，遐个鸟仔卵拢讲破起来。因伫遐痛疼，虽然因住伫外邦，但是因常常伫遐啼哭。咱会当通过137篇这首的诗篇，就通看出来。那呢，伫受掠，因的心已经够极苦痛，压迫因的人，阁命令因讲：恁甲阮唱一条恁国歌的、恁故乡的歌，恁唱来互阮听吧。咱知影，锡安的歌是一个庆祝上帝、感谢俄罗的诗，亲像咱咧敬拜时阵吟这个感谢俄罗的诗篇共款。因伫遐感谢上帝的照顾、保护，总是锡安的歌，今仔日哪会唱会出来？伫外邦的所在，阮哪有法度唱遐感谢俄罗的歌？阮只会当唱哀歌、悲伤的歌。讲到这个时阵，就回想咱台湾这段历史，是一个真悲情的历史，也是咱台湾的历史。伫清朝末年1895年，将台湾割予日本。来统治伫台湾、澎湖等等遮个50年的时间，咱台湾的人民爱读日语，袂当讲台语。伫礼拜中间，阁有日本的国旗插伫这个所在，咱大声都要日本天皇来行礼了后，当然咱会当伫遐做礼拜。总是有真侪基督徒伫迄个中间认为，我爱向上帝敬拜，我毋是日本的天皇来做礼拜，所以也因为安尼受掠受害侪侪，真无简单。50年经过，到伫二次世界大战了后，1945年台湾人会当免互日本来统治，迄种的殖民的统治。咱会当有家己的国家甲自由，无拍算。伫1947年发生228事件，白色的恐怖，咱台湾侪精英受害死。毋知咱中间
有228受难的家属也无。先生伫家庭互人拖出去，都无阁倒转来啊！甚至囝儿受枪杀，无阁倒转来啊！互真济老母无囝伫迄个中间啼哭艰苦，活伫惊吓甲悲伤的中间。伫迄个时阵，有遮个黑名单伫海外的所在，因伫遐留学，因爱台湾，总是无法度倒转来。因只有伫遐唱黄昏的故乡。萧泰然教授所写的一首歌，会当真深沉来表达伫外国台湾人的悲情。迄首歌叫做《咱拢是出外人》。伊讲，咱拢是出外人，对远远的台湾来，希望咱拢会晓讲美国话，但是言语会通，心袂通。咱拢是出外人，伫远远的台湾，遐有咱的朋友，遐有咱的亲人，不时互相来笑脸。人讲美国是天堂，互人来欣赏。若是问你是怎样，天堂毋是伫这个所在。萧泰然教授所写的这首歌词，会当真深沉来表达当时伫海外这个台湾人的心情。迄种的悲痛，亲像这个受掠伫外邦的以色列人同款。伫这段诗篇内底，咱通看见，这个受掠伫外邦的人，因有缘来倚靠上帝，信靠上帝。锡安也是耶路撒冷，是一个敬拜上帝的所在，是表明上帝的疼甲因同在。所以当时有真侪会所、会堂，就是伫外邦的所在来建立。因无法度到伫耶路撒冷圣殿来敬拜上帝，因就伫外邦的所在有缘伫遐敬拜。就亲像尼希米先知伫遐记载讲。当我看见我的同胞来到我的中间，来讲起耶路撒冷的城受毁坏，城门受拆裂、受火烧，我的心痛痛，伫遐啼哭几啊日。总是尼米讲，伊失去伊的头路，伊要倒转到伫故乡来重建家园。这是犹太人真特别的一种的特色。国家有困难。所有伫海外人拢倒转来，到伫国家要来抵抗这个回教的国家。我相信咱台湾人也同款有这种的热情，伫咱台湾面对困难的时阵，咱嘛欢喜对海外的所在倒转来。台湾咧选举的时阵，也同款对海外的所在倒转来，来关心咱家己的国家。这个受掠伫外邦的人。因少年圣城就是上帝的立约主爱的所在，亲像诗篇137篇来记载讲，耶和华上帝主爱永远伫地，咱的上帝的主爱永远甲咱三甲伫地。无论咱拄着什么款的情景，无论是破病、拄着苦难、工作袂顺遂，毋通袂记住。咱的上帝有缘甲咱三甲伫地，伊永远无放下咱。这个就是以色列人的心情。伊讲，第5节、第6节诗人安尼讲：耶路撒冷啊，我若袂记着你，宁愿我的正手高达，永远袂搁再弹琴。我若袂记着你，我若无看耶路撒冷。过头伫我所欢喜的，情愿我的喙齿念伫我的上腔。这个上腔咱较少听到，这个上腔就是咱的喙齿念着咱的上颚的意思。这些受掠人，因永远想念因的故乡，因的圣殿。兄弟姊妹，
咱也同款，咱少年人有时出外的时阵，嘛真关心咱少年教会，通过媒体、通过电脑来看咱今仔日同款伫即个所在来做礼拜。因伫遐表达讲，我若袂记住我的国家，我若袂记住我是一个台湾人，情愿我所有的技巧拢互无去。因伫遐表达出因对上帝的敬虔，因表达对上帝听的深刻，对上帝的忠心，愿意将一切恩赐、才能、学乐、感谢，单单要献伫上帝面前。因一直在听候上帝拯救来到。耶路撒冷对咱基督徒有啥物特别的所在？咱要记住，咱伫受难周的时阵，耶稣骑驴啊，到伫耶路撒冷，伫遐顶十字架埋葬骨啊上天，就是伫耶路撒冷的所在。耶路撒冷是基督徒甲上帝立约的记号，迄个是一个救恩的记号。上师伫遮咧提醒咱，爱用咱的恩赐，用咱的才能，用咱的手来献伫上帝面前。咱会当用这段诗篇安尼来讲：上帝啊，我若是会当弹琴学乐的技术，我若无奉献伫上帝你的面前，就愿我所有的技巧，互拢无去。对遮，咱会当用这文句内底来表达这个人、这个受礼的人，因对上帝迄种真深的感情，甲上帝迄种的亲密的情感。相信咱今仔日每一个基督徒，我相信也是安尼。毋是咱伫受苦痛、受困难的时阵，咱就袂记得上帝。上帝啊，我的心犹原深深甲你连做伙，我的心犹原深深来孝念上帝你的慈爱甲恩典。迄个意思是同款。诗人安尼讲：上帝啊，我的喙齿是要来学乐你。我若是袂记得上帝，就互我永远拢莫唱歌学乐你。这个所在就是诗人伫迄个中间，虽然因伫外邦受了，但是因的心犹原来孝念上帝。兄弟姊妹，为什么咱每一礼拜日咱爱敬拜上帝？因为这是代表上帝主爱、上帝同在的所在。咱意爱来到上帝面前来亲近伊，上时啊，将咱的恩赐、才调、能力、欢喜奉献伫主你的面前。这就亲像保罗伫罗马书第12章所记载，讲兄弟姊妹啊，上帝既然这么疼咱，就献家己做活祭。全心来服侍伊，互伊欢喜，这是咱献上真实的敬拜。咱都要献活祭，毋是像旧约献精神的祭。活祭就是将咱的才调、能力、恩赐、金钱，拢欢喜献做互上帝所用。这是诗人伫个中间要来孝念上帝对伊的疼，对伊的恩典，永远无袂记得上帝的疼，甲因三角伫地。兄弟姊妹，我相信，咱每一个基督徒，无论伫什么所在，咱拢来做伙孝念上帝疼伫咱的中间。你知咱少年人一个真重要的特色，就是爱吟诗。无论伫倒位，咱拢爱做伙吟诗。一吟就是4部。无论伫家庭，还是伫工厂的所在，还是咱伫学校的所在，咱基督徒做伙就是做伙吟诗，学乐上帝。诗篇22篇讲，上帝是通过以色列百姓的学乐来起造宝座。
这是咱少年人的特色，爱吟诗学了上帝。当咱的嘴开，心就开，上帝的灵就踮伫咱的中间。所以，希望咱伫礼拜吟诗的时阵，咱真正用咱的心，用咱的灵来学了，来敬拜上帝。来到教会时，咱就把手机关掉，代表咱专心来到上帝面前。咱看这段圣经到第7节，这个受领的人，因有一种的受气伫迄个中间。伊受气什么？受气因的兄弟无帮战伊。以东人甲以色列人是兄弟啊。咱知影，拢是亚伯拉罕的后代。雅各的两个囝，以扫的两个囝，一个叫做以扫，一个叫做雅各。以扫后来就变作以东，雅各这边就变作后来是上帝给改名叫做以色列。总是当以色列拄着困难的时阵，伊的兄弟以东并无来甲伊斗相共，反倒转个抢劫伊的物件。所以诗人伫这个所在就安尼讲：拆毁，拆毁，求你纪念这个冤仇。表示兄弟无斗相共，反倒转伫遐抢劫伊的物件。这就亲像什么？亲像咱拄着困难的时阵，照讲咱的兄弟啊，也是教会也的兄弟爱来斗相共，总是无斗相共，反倒转伫伊的空喙的所在，搁甲落盐伫迄个中间，会搁较疼，会搁较艰苦。意思是共款。兄弟拄着困难，应该互相来斗相共。这是咱教会的特色。无论出世、结婚，还是拄着死实，咱拢爱互相用咱的真情，用咱基督的疼，互相来斗相共。总是以东人却毋是安尼。中文一句话叫做“趁火打劫”。拄你愈困难的时阵，我愈要甲你偷摕你的物件。所以咱台湾人有一句话安尼讲：靠山会倒，靠人袂好，总是靠上帝较轻靠。这是咱台湾话内底真趣味的一句话。山会帮，靠人袂靠近，只有单单来倚靠上帝。到伫最后，诗人伫这个所在来表达迄种救助的话。咱知影耶稣基督的信仰精神，是要互咱毋是活伫怨恨甲战争的中间，是爱咱伫疼、赦免、饶恕的中间来得到和解。这是耶稣基督的信仰。总是为什么伫诗篇内底会展现出这种救助的诗篇？咱会当伫真侪诗篇内底通看见。对着咱有讲，诗篇毋但是学乐、感谢、敬拜以外，佫将这种救助的诗放伫诗篇内面。为什么？咱若看第8节甲第9节，诗人安尼讲：要毁灭的巴比伦啊，保护你，亲像你歹款待阮的有福气；将你的婴仔ฮ็伫石盘顶的，迄个人有福气。有时咱看到这段经节的时阵，咱无啥会当了解，为什么甲婴仔ฮ็伫石盘顶，迄个人有福气？原来就是伫这个诗人因为受掠伫巴比伦，甲因的国家毁灭掉，这个大人、这个妇女、这个囡仔拢刣死。所以，这个诗人就表现出一种伫上帝面前迄种的救助怨叹。讲有一日，我嘛要共款安尼来对待巴比伦的人，将因的囡仔幽怨刣死。这种的语气表达伫迄个内面，用一个例，咱就会当来感受这种的情感。我想最近伫咱台湾
有发生互咱真艰苦心的代志。无论伫积运的中间，莫名其妙互人害死，或者是小学的囡仔互人甲伊害死，这人甲伊拢无冤仇，总是面对着死实这个代志，咱想这个家长、这厝里的人心内是毋是真痛痛？所以最近咱的社会搁咧讨论，是毋是需要废除死刑这个代志？咱搁咧讨论，因为这个受伤的家庭、这个父母迄种的痛痛，实在互咱感觉真艰苦心。这个台人的人，伊拢袂感觉痛。所以有一摆，阮伫食饭的中间讲，上好咱台湾爱恢复，亲像新加坡共款，有迄个鞭刑呐，用迄个鞭吼，甲这个歹人啊个摔落去，啊，互伊感受到迄个痛的感觉。这个台人的人拢袂感觉痛，爱用这种鞭拍，互因感觉啊，这是一种的痛，去体会遐个互人杀的人迄种的痛。这就是这以色列人用这种的语气表达，有一天上帝啊，你会当施行公道，或者台湾的人也同款，拄到这种的痛痛甲毁灭。虽然伫这种真艰苦的情境内底，要表达的毋是一种的报复，是恳求上帝会当伫因真怨恨的中间，互上帝来主持公平、公义甲审判伫对立的中间。这就亲像这个受害的人对待这个害死人的人，迄种的情景、迄种的痛痛，完全是同款。当咱今日读这段诗篇，是一个哀歌的诗篇，是一个国家亡国受掠到伫外邦的诗篇。我想对今仔日，咱台湾人有真深的提醒。实使咱的国家的领导者无带领咱的人民来敬拜上帝，实使咱的国家的人民无好好来敬拜上帝，认同咱的国家台湾。有时阵，咱会亲像这个受掠伫外邦的以色列人同款，伫遐啼哭，伫遐艰苦，兼彩伫遐埋怨上帝。兄弟姊妹，望咱通过这个诗篇，互咱唤醒咱疼国家、疼人民、疼土地的热情。上帝来帮助咱，束缚伫咱的中间，互咱真无简单，得到上帝互咱这个水流年甲彼的地，通过咱的人民伫遐通疼惜、通珍惜，来领受上帝束缚伫咱的中间。咱做伙来祈祷。主阮的上帝，阮感谢你，搁一摆通过诗篇137篇，互阮得到警醒。受掠到伫外邦的上帝百姓，伫遐惨切甲啼哭。但愿细细的台湾，需要阮所有的人民会晓得来敬畏上帝，疼惜阮的国家台湾，认同伫阮的乡土。主啊，伫阮台湾甲中国最困难的中间，搁一摆互阮知，这是阮的国家，这是阮的故乡，这是阮出世成长的所在。阮永远无法度隔离阮的台湾。求上帝帮助阮，通过以色列人历史的悲伤、悲惨，也成做阮的警醒。求上帝帮助甲看顾，互阮伫受痛苦、悲伤、困难、痛痛兄弟姊妹，
主你的怜悯、你的安慰，也踮伫阮的中间。诗篇就成做阮的祈祷，伫上帝你的面前，愿贴的上帝，你的安慰、你的主爱，永远甲阮相合伫地。献上阮的祈祷，感谢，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这时咱要来念上言509首，阿老天父万福本愿，请起立。咱有遮尔济敬正人，亲像云围围伫咱，着百下逐项的重担，甲咱颠簸的做，着专心吞忍跑走伫恁头前的路上，着注神看耶稣，伊是咱信心的开始甲完成的，也愿贴的上帝疼痛，耶稣基督恩典，圣神的引带扶持帮赞甲祝福。对他直到永永远远无尽，阿门。请坐，麦岛小温，恭受垂见。